大家好，我是 Alex。Mac 下的优秀 App 非常多，这里就给大家推荐一些。第二个 App 是 Dash， 它是一款文档检索工具，免费版也可以使用，只是打开文档会有启动倒计时时间。这里演示下我日常使用姿势。这里我使用 Alfred 下的 Dash Workflow 来触发检索，当然你也可以直接打开 Dash 进行查询。随便输入一个关键词，回车即可查看对应文档。除了 Dash 提供的文档，你也可以自己只用 DocSet， 比如这里的 Tcapy 是我制作的腾讯云文档。在浏览文档时，点击右上角的加号，你还可以增加注释辅助说明，相当于做笔记了。Dash 也有 Snippet 功能，也是文本替换，个人不建议使用。相比较而言，我更推荐 Alfred 和苹果输入法自带的短语功能结合使用。怎么样，还不错吧？